大家好，我是 Max， 你们的数值模拟导师。今天我们将一起探索 Flac 3D 9.0 中的 Plot 绘图工具。这个工具能帮助我们以视觉化的方式检视计算结果，不仅能够让数据分析成果更加清晰且直观，同时还能够有效地显示出模型的变化特性。接下来，让我们深入了解如何运用这些绘图功能。准备好了吗？让我们开始吧。首先，当我们完成模型建立后，需要创建一个 Plot 视窗界面，在界面右上角找到加号图示，点选后会出现多样化的绘图种类。接着，我们选择 Zone 作为主要的视觉化检视方式。此时，画面右下方将出现许多控制栏，来调整各项绘图所需的细节。只需几个简单的步骤设置，便能够快速预览整体模型的网格架构，为后续的数值分析工作打下坚实的检视基础。在 Slot 群组选项，可以灵活管理预设或自定义的群组。当切换至 Model 模式后，若要检视重要的群组区域是否符合设计需求时，请在点选群组后返回 Plot 模式，勾选 Selected Only 选项，即可专注于显示目标群组。这操作能够有助于快速核实网格群组，提升准确性与分析效率。此外，为了让模型视觉效果更加多样化，则可以利用 Color List 功能，为不同群组指定颜色，方便我们快速辨识各群组的分布情形。透过这些网格群组设置，会使得检视流程变得更加清晰且便捷，整体模型的辨识性与效率性也将有助大幅度的提升。当模拟计算完成后，我们可以在 Label 选项中点选 State 功能，来初步检视网格的当前状态。接着，利用 Color By 选项中的 Contour 功能，便可以透过等值图的形式展现出数值变化及其分布范围。透过清晰的色彩呈现差异，快速掌握模型的关键讯息。此外，利用 Zone Value 选项中的 Stress 功能后，可以快速的查看模型的应力分布及其范围。利用 Method 选项中调整应力的检视方式，并透过 Quantity 查看3个方向的个别应力变化，我们就能够清晰判断模型的应力变化特性。选择 Zone Value 选项中 Displacement 功能后，可以快速的查看模型的位移大小及其方向。透过 Component 选项，分别检视个别方向的位移量。使用 Contour 选项，将不同范围的数值对应至不同颜色。Ramp 功能也提供不同的色彩种类，还可以使用 Reverse 反转色彩顺序，让我们能够提升视图的层次感，更清楚地呈现位移分布情况。在调整视图检视效果时，这边分享一个小诀窍，我们可以利用 Maximum 和 Minimum 来设定数值范围，调整对应的数值间距，从而优化视图效果，让关键数据更加突出。此外，透过 Transparency 功能，能够调整整体模型的透明度，创造出层次感更强的视觉体验，便于更细致呈现模型结构的细节。在 Flac 3D 中 ，Cutting Tool 工具提供3种检视模式，分别为 Octant、Plane 和 Wedge 模式。接下来，我们以 Plane 模式为例，可以选择 On 显示平面上的内容， Front 显示平面前方的部分， Back 显示平面后方的部分，来灵活调整分割平面的检视内容。此外，我们还可以透过 Origin 设定分割基准点，并利用 Normal 调整法向量方向进行分割检视。若需进行更精细的分割调整，则可使用 Dip 的倾角与走向设置，来进一步满足更高精度检视需求。这些方式同样适用于 Octant 和 Wedge 模式的操作过程。今天的教程就到这里。如果你觉得这个教学对你有所帮助，请不要忘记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。你的支持是我制作更多专业教程的动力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